我还是切换画面的啊，因为怕后面有些同学可能看不太到，那我还是切换一下画面啊，你可以互相辅助哈。怎么样设定我们的画，我们的单位哈，裁切的单位？来，各位呢，麻烦你到编辑，告白的编辑，滑鼠移到编辑这边点一下，最底下最底下最底下有一个叫偏好设定，最最下面，你滑鼠先放好，在偏好设定这里，再慢慢的顺着它过来，找到一个叫做单位和指标。各位呢，有没有看到单位和指标？有，好，你滑鼠放在上面以后，就把它点一下。我在这边等各位，来，请各位先把这个功能表打开。哦，不太会的，再看一次，你的滑鼠放在编辑这两个字上面。我要改这样子，它会有一长串的东西跑出来。滑鼠呢，慢慢移动，慢慢移动，移动到最底下有一个偏好设定，先放好。它旁边又跑东西出来了，再慢慢的移过来，再慢慢的移下去，放在单位和指标。OK 了，改这样子嘞。好，各位呢，请注意，来看前面，最上面最上面有没有看到一个叫指标两个字？旁边是显示什么单位？对，不行，我们要改什么？像素。所以现在麻烦各位跟着我一起，滑鼠把这个公分这两个字点下去，选像素。各位看到了吗？像素，你把公分这两个字点下去，它底下会跑一些东西出来让你选，有没有？来，请你选第一个像素。我现在滑鼠停在这里哦，我还没有点下去哦，我先停在这里让你看，后面看得到吗？可以哈。好，我们就同步来做。好，把像素点下去之后 ，OK 了，检查一下，确定没问题。右上角这个确定，告快的确定键能力，来把确定按下去。记住，这个是裁切的第一个步骤。你要裁切影像，一定要进来设定，一定要先确认，要不然的话，我跟你讲。你没有设定，到时候裁出来变600公分哦，同学，你知道600公分多大张多大张吗？6公尺哦，到时候裁出来比我们这张布还大哦。你的电脑会不会宕机？肯定死给你看啊！哎，它是宕死哦，就死宕不动哦。哦，所以请各位注意一下。好啦，现在呢，各位单位都设好了吧？设好了哈，来，我们开始裁切了哦。这个裁完啊，我们就让各位休息一下。来，各位把眼睛看到前面来。好，好，还有在录。眼睛看到前面来，你看一下我的滑鼠，从上面数下来哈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有没有看到第五个工具？第五个工具底下，第五个工具在这里。哎，请各位呢把第五个工具啊，把它轻轻的点一下就好。你万一点太久，跑了四个哦，跑了三个东西出来哈，也没关系，你就选第一个就对了。裁切工具有没有看到？有哈，裁切工具把它点下去。好，那我们准备了哦。各位呢，你先来看一下你的花有没有整朵都看得到啊？有吧，要整朵都看得到你才比较好裁切哈。哎，要整朵都看得到。好，点了这个工具以后呢，往上看，我们要开始裁咯。尺寸多少？看黑板，尺寸要多少？600×800，对不对？上面的宽度现在是不是空空的？点一下，在里面点一下，请你打上600。来，我在这边等你。
打上六百了没有？宽度的后面这栏点一下，打上六百。高度的这栏，高度在后面哈、哦，高度呢这个栏位点一下，打上八百。有没有看到？他们自动把单位加上去了 ，pix，pix 就是像素的意思。后面的解析度点一下，打多少？对，七十二。这三个数字要先出来。好，等到这三个数字出来之后，来，各位你先停下手边的工作，先看我做。当你把这三个数字填完了以后，滑鼠才开始移进来哈。大致上大概就好，等一下可以调整哦。你先大概放在左上角哈，按住，按住滑鼠左键，往右下角拉。我跟你讲，你不管怎么拉，它一定就是一个长方形就对了，因为呢，它已经把比例都怎么样，都固定下来了，所以你怎么拉就一定是长方形，你放心。好，大概拉到你要的位置，先放开。拉得不好没关系，都还可以再调整。所以你先大概拉出一个框，像我这样子，哦，还不是很满意，因为有一部分被切到了，没有关系。等一下我要教你怎么调整。所以你先拉出，我们先有，先求有，哦，先拉一个框。等一下我再教你怎么调整。好。拉一个框出来了吗？来，我要教你怎么调整哦，请注意哦。来，如果你没有拉好，当下没有拉好没关系。来，我教你怎么调整哈。第一步，你要调大小，你可以按住这个角胶的点，它四个角胶是不是有四个点啊？你都还可以按住它，再拉大，有没有看到？好，这第一点。第二点，万一你觉得这个框框的位置不是很好，你都还可以滑鼠放在框框里面哦。像我现在是不是放在框框里面了？按住就可以去移动这个框框，看到了吗？你可以把这个框框啊调整到适当的位置。总之呢，这个花朵要整朵看得到才可以哦。哦，尽量不要有被切到的情况。哦，好。像这样子是不是整朵都看得到了？哦啊，因为它的比例的关系啦，所以上面呢跟下面呢还会有一段小距离哦，那没关系，以整朵看得到为基准，然后呢你的框框大概就是在它的中央位置左右。如果裁好了就在里面点两下，如果你的大小也调好了，位置也 OK 了，就在里面点两下，滑鼠左键。好，各位，好、哦，它就切好了。哇，啊，画面太大怎么办？我要整张看得到怎么办？什么东西点两下？对，很好，小手手点两下。各位，我们这朵花是不是就裁切下来了？这样子裁切会了吗？会哦，来存档。第一个练习完成，来，我们先存档，档案，点一下，里面有一个储存档案，看到了吗？储存档案，好，把它按下去，这样子它存档就存好了，好 ，OK 了哈，那我们考各位了哦。哦，这朵花存好了吗？可以了哈。那我们呢，就暂时不要管它。哦，我们暂时不要管它哈。来，我们去开启旧档，考各位了哦。我们去开启旧档。哦，如果刚刚整个流程你大概清楚了，你呢，实际上呢，从头到尾自己做一遍。来，我们开启旧档，请你开哪一张图呢？来，我们请各位开这一张图。编号17号的这张图，编号17号的这张图，来，请你把它打开来。编号17号，打开了吗？
去，我等你。好，不要急着做，不要急着做，哦，因为我还没有给你尺寸。来，先做另存新档，不要忘了我们原始的影像尽量不要动到，所以请各位另存新档，存成什么档啊 ？PSD 档，格式这里，请你把它选择。Photoshop 格式这边，请选择 Photoshop 格式这里，哦，选择第一个 Photoshop。 好，我们按储存。好，存档了没有？存了哈，来考你了。定存新档成 Photoshop 档案以后，你就可以开始做了哈。哎，我们到这边也顺便先休息5分钟，哦。